能免费带你们吃个饭吗？啊？免费？对对对，就免费吃个饭就不给钱的那种，可以吗？这怎么行啊？是吧？我开个玩笑的，我就来找老马的，对，找你们老板的，对吧？是吧？哦，你还吓我一跳，我以为你干啥呢？你帮我叫一下可以吗跪一下吧？行好，谢谢。兄弟，你咋才来？被来的时候被羊堵住了。走，这羊头。不是你这流程不走一下流程啊？啥流程呀？哎，我是来跟你交换的呀，拿叶子呀，你忘了？你看一下这能换几个羊头？就这啊？不是你这什么反应？你这反应羊头没上桌，给我上桌了。开玩笑，走，先喝点茶呗。现在喝不太合适吧？明白。哎呀，真的，我天天网上刷你吃羊头，真的隔着屏幕嘴馋流口水啊！开始老马的流程呗。哎，来吧。对吗？简简单单吃个羊头，来到上老马家的门口先就盐，倒入烫烫的菜籽油，再来点蒜，灵魂之子椒芥。就是这个味道啊！先翻脸，先翻脸，你别对我翻脸就行。直接吃啊！直接吃。吃个这个，哇，紫苹果3连的， 3连我知道。这个是没少看我视频呗。哎呦我的妈！有人。我浅尝一口，胡子真标。不嫌标。哎呀，今天怎么戴眼镜了？你猜？哎呦，视力加1。没吃过。尝试一下嘛，嗯，它跟果冻一样。是吧？这是舌头这个叫什么？亲舌吻。眼睛，啊。看一下羊脑。哎呦，哎呦，哦，这个不行。今天给你来个猛的。哎呦我的妈！你这干嘛？别怕，不是我，不是我开羊头，我这吃个羊头不过分吧？哎呦，给你弄个好大。内存条儿。哦，对，你尝一下。嗯，羊脑，你吃。那我不客气了啊。来，哎呀，这个车走。来兰州了，羊肉管饱，我不给钱，洗碗吧。洗碗。分开了吃，这咋吃？直接啃上嘴。嗯，吃快点吧，还有呢。你到现在吃了多少个羊头了5年1天1个，你算一下多少个？我数学不好。吃羊头是不是就是很补脑？你是反过来说的，还是正面的夸我？正面夸你。真的吗？真的。我聪明呗，是吧？对对对，长得又帅。嗯。混6口肉，哎呀，哎呀，快点换下一个。干嘛？你干什么？这是烤的，你先吃。专业的就不一样啊，香是香，就是有点塞牙，噎得慌。喝茶呀？你这一看就没刷过我视频不天天喝酒吗？啊！不是我们不喝酒的吗？开个玩笑，其实我真的，我这人挺爱喝茶的，真的，尤其是你泡的茶啊，特别你看健康，枸杞，你看。哦，下一个啊，下一个。这干啥干啥？又下一个，尝一口。味道可以，味道真可以。下一个，下一个。下一个，猜一下这个是啥？我不想拆了，我吃饱了。下一个，没了，没了。啊你不是吃饱了吗？下一个，啊！你看，我就说吧，上手吧。咋的？你家吃饭没筷子呀？我喜欢上手。来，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哎呀，干啥？不是，绿菜健康，不能老吃肉呀。这上手吧。这也不太合适吧？刚刚那些肉我还能吃到吗？必须得呢，就馋这个是吧？啊，都馋，我早就看他不爽了，真的，我实在是不想说。是惦记上我家的肉了吗？还是肉香。我今天来的时候，不是我故意迟到的。我来的时候，那路上一群羊挡住我路了，结果怎么喊都喊不走，结果我一喊一句交给他们就跑了。我看你这是想交给吧？嗯啊，朋友们，简简单单吃个羊排，朋友们，简简单单吃个羊排，到时候老马家的门口香蕉盐，来倒上叶子家的门口香蕉盐。老马家的，到俩大哥，不好意思啊，
那什么都用手啊？再来点烫烫的菜籽油，再来点烫烫的菜籽油，耶！再来点醋，再来点醋，灵魂之子椒盐，哎呀，灵魂之子椒盐，吃的差不多啊，这个我拿走，明天再来。还来呀？